那我们华南系的同学哈，在这边也上过一些辐射的课程，也有这方面的东西，所以我们热烈欢迎这个王老师来跟我们介绍这方面的一些信息哈，新的信息，好不好？我们鼓掌欢迎。第一个，什么叫迷思？其实啊，迷思很多东西是从一些可能是真实的，或者是说一些虚构的东西，然后传来传去，传到最后已经不可考，不知道谁开始，也不知道是从哪里来的。但是这个因为经过很多手的话，事实上它是一些共同许多人的一些共同想法、一些意见。可是往往它是基于一些完全是没有推理得来的一些结论。那很多的迷思啊，它可能是我们人类为了要解释自然界的一些现象，好比说民间的很多偏方，也很多是属于迷思这一类的。那很多的话，可能是某个权威人士说了，那大家没有去思考这个权威人士到底他讲的对不对。所以我们在很多时候我们在讲迷思的话，事实上是在很多人眼里，那个叫真理，那不叫迷思。我们来看看，很多人会告诉你那个就是事实，那是神理。好比说第一个，我们都知道这个地球绕太阳的话它是有一个椭圆的一个轨道。那为什么夏天比较热？所以因为我们既然是椭圆的话，当然有离太阳比较近的时候，离太阳比较远的时候，所以是夏天比较热，对不对？我们看地球绕日的轨道椭圆，这绝对是对的。那地球绕太阳的时候，有时候会比较近，有时候会比较远。可是大家忘了，在9大行星里面，我们地球事实上是排行老3，离开太阳是很近很近的。这个所谓椭圆的话，你们如果是去算看看，在这万有引力下面的话，我们椭圆其实是相当远的。也许这个所谓的近日点跟远日点差不到1%。那以一个平方来讲的话，我们怎么可能夏天跟冬天会差那么多？有些地方的话，夏天跟冬天的话，可能差到50度到100度都有可能。那我们这边的话，夏天可以热到40几度，冬天冷也许冷到不到10度。所以这个基本上这么差的一个温度，会是这样子吗？但是很多人他会告诉你，就是夏天比较热，那夏天比较热也是一个事实。绕日的椭圆轨道也是个事实，但是离太阳较近，这就不是一个事实。然后第二个，天气冷的时候，这个家里的老人会告诉你说，喝点酒暖暖身子。我记得印象很深的话，就是说，那时候还在念大学的时候，那我大学我是念台大的，台大可能很多人认为台大人大概比较会念书，其他大概就不太行。可是台大有一项运动是台湾区的冠军，而且不止1届，拿了很多届。有没有人知道那是什么样？所谓台湾区的话，就是说不分你是甲组、乙组，不管你学校有没有体育系，你都可以参加的。有没有人知道那一项运动是什么运动？对，我当时在台大打橄榄球，我们那时候打橄榄球的时候，我们最后我们是在跟那个文化大学在争冠军。那一年的11月底、12月初的时候，天气是冷的，台北寒流冷得要命。到了中场休息的时间的时候，我们教练叫我们不要停，叫我们继续动。可是那时候文化大学的话，他们就是什么高粱伺候，结果是什么？大家可以想知道，那一年我们是全台湾区的冠军。至少我觉得我们的教练很有概念，他们的教练很没有概念。那很多人会老人家他会告诉你说，你眼睛戴那么深，是因为看电视坐得太近了。那这句话有多少这个事实的根据、科学的根据？这么讲。那再看看，很多人说手机用太久会生脑癌，所以我太太告诉我，讲电话一边不能超过10分钟。每次我一讲电话，她就在旁边帮我计时。那还有讲电话要沿着长话短说，用手机聊天尽量要有线电话。孕妇、16岁以下儿童、老人、病人非紧急状况应该少用手机。当然，耳机或喇叭
不要把手机贴近头、眼、胸，最后一个叫生殖器，然后要交替使用手机要左右，不要放在耳边太久，不要在公共场合使用手机，免得他人受到电磁辐射。其实你把这几个，把那个辐射变成游离辐射的话，大概在游离辐射都会找到。可是有人就把游离辐射的这些全部照搬到这个手机的这个电磁波。我这个研究这个游离辐射，这个几十年了，科学上所有的 journal 我没有看到有任何的证据能够 conclusive 的去证实它会生脑癌。可是，在媒体上的话，跟你在专业杂志上的话，你看到是一个完全不成比例的一个报道。有很多人居然相信这就是一个事实。可是，在我们专业上来讲的话，我想科学家讲究是一个事实，一个证据。那么多人做实验，那么多人在研究理论，居然没有人看出这么一个明显的事实。那难道科学家错了？那这个新闻记者难道就比科学家还厉害吗？所以，这个对很多迷失事实上是一种误识，因为我们事实上在吸收知识的话，很多时候经常是受到一些主观意识的一些影响。那我们认为是应该如此的结果，在你潜意识的话，你把它给简化，那把一些错误的讯息，反而把它当成一个真理。而且对很多人来讲的话，他认为一些比较抽象一点的，特别是遇到科学的东西的话，事实上他并不是真的他自己想过，或他自己求证过，事实上他是听来的。从100年前那时候中国大家在辩论这个什么赛先生跟这个德先生，就是民主跟科学，已经争议了100多年。可是在我们社会还有很多的话，其实还是基于100年前他们在争辩到那种迷思在。那我们有时候媒体很多时候他为了说实话，他想去表示他很有学问，他所以给了一个懒人包，希望能够帮助大家来接受。可是问题在懒人包很多东西的话，讲了半天，很多没办法经得起考验，经常会收到一些朋友的话，就是说传来一些说今天要怎么养生，明天有什么特别秘方什么之类的。那我说下次不要传这些垃圾给我，因为传了很多东西的话，每次我这人有一个坏习惯，看到一个东西想不通的话，我就会追根究底去查。可是这些传来这些似是而非的讯息，说真的，10次有9次大概是经不起追查的。那而且我们事实上很多半我们会相信，就是说跟我们已经有共同想法的人，就是说检讨认错绝对不是我们的传统。那然后要赞美感过，更不是我们的习惯。那万一遇到什么事情的话，就说别人错，那是最便宜的，这叫唯一善后，因为反正别人处理的或别人的问题，不是我的问题的。而且很多时候我老婆老师每次都说你应该都懂的，为什么你是博士？所以你是博士博，所以你必须懂。我说对不起，这个事实上你念到博士，你才知道那个不叫博士，那应该叫专士，因为很多东西学问是越走越窄。你要走深的话，必须要专职，必须要窄。有没有人知道这2句话哪里来？我前一阵子跟那个洪老师2个人骑脚踏车，我们到上山到古坑去喝咖啡。那我们经过路上在转弯要转进古坑那边的时候，旁边有一个它上面写的就叫做雨村。我说你知道雨村是谁？雨村他的名字叫贾化，他是号雨村，所以叫贾雨村。那这个就是《红楼梦》里面一个非常关键的人物。贾雨村他叫贾雨村言，假话就是不是真话。所以2个《红楼梦》最主要的人，一个叫甄士隐，一个叫贾雨村。那这2个因为他们的恩怨，所以才开始展开了这个《红楼梦》，也是因为他们2个看开了，离开了红尘，《红楼梦》也就结束了。所以在《红楼梦》里面的话，批了一句叫做“假作真实真亦假，无为有时有他”。
所以很多我们的迷思真真假假，假假真真。讲第一个迷思哈，有关辐射来讲的话，事实上很多人真的搞不清楚核电厂跟原子弹有什么差别。有将近，这是美国做的一个统计资料，我相信我们的统计跟他们不会差太远。虽然说美国跟台湾的话社会有很大差别，但是我想遇到这个迷思的话，很多时候还是蛮类似的。他们认为核电厂的意外真的很有可能就像长崎、广岛2次世界大战那种核弹的爆炸。那在很多他们统计的话，是核电意外在他们的眼光中，社会风险排名第一。那在1979年，不晓得有没有人看过这郑方导主演的《China Syndrome》？这个提到说，美国核电啊，如果真的发生核心熔毁的无尽熔毁事件啊，它会把整个地球给溶穿送。那刚好，地球美国另外一端就是中国，所以它就叫做 China Syndrome。我算了一下，我们核岛福岛这个核灾啊，9级大地震不得了的，它的威力相当于10亿吨的这个 TNT。差不多超过了3万倍，这个广岛加长崎的原子弹。可是，就算那么高的能量，那么密集的能量，也没有溶穿这种地球的可能，更不要说一个小小核电厂。可是，很多反核他们就是 China Syndrome， 每次一讲话，就好像是讲多了，事实上就是假作真实，真亦假，无为有时有害。这是他们做了一个调查。那第一组就是一般的人，第二组应该是算是有受过相当训练的，科技训练的这个大学生。第三个是一些比较积极的这种 active club， 或者说他可能比较积极于社会的运动，或者是说一些可能是特别注重养生的。那最后一个的话就是属于这一行方面的专家，所以我们可以看看。它整个在风险认知的排序来讲的话，一般老百姓跟 college student 实际上没什么差别。他们都认为核电厂的话是在30种这个风险里面排序第一，可是，在所谓专家的眼里，它排序到第20位。那真正在专家里面，他认为最危险的是车祸、开车。那排名第2的是抽烟，这是在这行专家里面的话，那事实上，如果照科学研究来讲的话，这个车祸或者是说抽烟来讲的话，排名在很前面是没话讲。那一般人对于这个车祸也好，或者是抽烟也好，他们事实上也跟专家的认可也几乎都差不了多少。可是为什么这个核能偏偏这么不讨人欢喜，排到这个排名排到第1名去？这就牵扯到很多我们在社会上认知上的话，事实上是有差别。那根据他们研究的话，就是说公众对风险的认知啊，包括主动跟被动。第一个，这个风险是不是我有选择性？我今天有选择性的话，很多人会认为我的手气就是比较好，我就是没有那么衰。那我被动的话，对不起，这个风险的话，我一点都不能接受。就是说你自己能不能对它有一些掌控性？那然后对这风险的支持程度也会影响到你对这风险的判断。你如果说是很多，我们说事实上专家有他的权威性，可是专家的权威性只在于他本身那一行有权威性，超出那一行的话，那个不叫权威性，那叫捞过界的一个霸凌。那很多的话就是说，你这个发生这个惨剧，它的可能性是怎么样？然后因果的一些时间差，因为很多东西因跟果啊，它可能拖了很久。那拖了很久的话，科学上越久，科学的证明就越困难。可是人的想象力可以超越时空，可以穿越时空，所以很多人富有丰富想象力的话，他很快的就会把因跟果给你连起来。那熟悉程度就是说，根据你日常生活是不是有经验到，会不会影响到后代子孙人数多寡？这是一个新的风险，或是一个老第二再重启的一个东西，这都会影响到公众对风险认知。我上次回来的时候3月份的话
有提到这个有关这个概率风险的这东西，那我后来把那一部分就理论的部分的话，帮中华防灾学会他们的学刊的话写了一整篇论文，9月才刚出来，所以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看他们那个。那我大概就把那个东西，就是说由我原来做这个简报演讲的东西，把它整理成一个。那我现在再帮他写第2篇，就是有关一些这种概率风险实务的一些东西。在古希腊，他们有一个很有名的演讲，他说：“我们雅典在承担风险的同时，并能够实现进出，因为在雅典的话是西方的一个非常有智慧的一个民族，他们很多的这个哲学来讲的话，是等于是一直带领着西方的整个，所以他们对他们来讲的话，他们也是民主的滥觞。最早的民主制度、民主思想就从希腊那边所起源的，所以对他们来讲，他们在承担风险的话，并不是盲目的来。所以他讲，真正的勇者是那个洞悉生命的甜美和残酷，并能毫不犹豫迎战未来的人。我们要迎战未来，我们要有信心。信心不是来自鲁莽的冲动，而是经过深思熟虑的一个行动。讲风险来讲的话，其实是3部分。一般从我们技术的角度，或科技人的、理工人的话，是在讲风险评估，那就是完全要靠很多数据、很多科学的基础。那当然了，这个风险的话，这个要提供给决策人员去做风险管理。那风险管理的话，它基本上是以政策为基础。可是，其实还有一个整个风险分析的整个架构，还有最大的一块叫做风险沟通，就是需要不断的去交换资讯，去跟风险有关这些意见。那这一部分，我想是不是那么容易，也可能很难，但是很难不代表我们可以忽略它，或我们可以忽视它。我们讲第2个迷思，根据那个 National Cancer Institute 他们调查，2%的老百姓认为辐射是美国致癌的重要因子。可是所有的统计数字来讲的话，只有1%可以归咎于这个辐射暴露。我讲这个辐射是指那个游离辐射，而真正这个所有能够统计做出来的一个结论是说，真正的那个因子是你的饮食习惯，还有抽烟。所以难怪抽烟在这个专家研究里面是所有那个风险的排名第1。可是为什么科学做出来研究的结果，却跟那个一般老百姓的差距有那么大一个差距？那当然了，我们讲游离辐射的话，我们说会从巨观上来讲，就是你身体会有什么效应？好比对本身来讲的话，会产生癌症，那甚至也会有 cataract 白内障、坏死这些。那如果说是你的在胎儿受到辐射的话，可能会产生一些畸形的效应，可能是这个智力上面的发育迟缓，甚至你会造成一些肢体方面的一些畸形。那如果说是不是胎儿，而是你还有下一代的话，或下下代的话，就是所谓的遗传效应。这是我们基本上，等一下我会再讲一些微观的东西。像这个游离辐射的话，我们光看外表，我们来看看会造成一些游离辐射的微观的话，第一个，游离辐射会对我们身体里面细胞里面最重要的一个关键，当然就是 DNA， 这个是直接遗传影响到，因为我们所有的这个细胞的这个蛋白质也好，或者是说这些细胞整个组织整个功能的话 ，DNA 是最主要的一个关键。那可是我们看的话，就是说，不光是游离辐射只是其中一种，你可能是化学物的，可能像那个 UV 就是紫外线，甚至是一些那个你就是说细胞里面产生一些代谢物，它可能都会造成这个 DNA 破坏，甚至我们细胞不断在分裂，不断在复制，这个复制不是100%。我们身体有那么多细胞，
那这细胞本身在这么多的量的话，它本身就会有一些错误，虽然那概率很小，可是因为我们身体的细胞很多，所以它本身就会有某种程度的 DNA 的一个破坏。那当然呢，这个从 DNA 破坏的话，它会产生一些那个不同效应。有的话，可能就是说那我们看一看下面这个，我想不必讲细的，因为光讲这个这个健康效应的话，这讲一整学期恐怕都还不够。我们看看 DNA 在损坏，就是说你不管受到什么样的影响，受到游离辐射也好，或者是化学药品，或者是说一些我们讲的产生一些游离基的这些影响的话，它会造成 DNA 损伤。那 DNA 损伤的话，可能有几种情况。第一个就是说，如果损伤的不太严重，可能细胞就自动把它修复好。那有的他说，我暂时可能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，所以你这个小伤我先不管。那等到下一次，可能就累积到一个程度的话，我才会去处理。那如果说基本上这些损伤是发生在生殖细胞的话，你这个损伤的效应就是会表现在你后代的子孙，可能不是马上就会，可能是你儿子、女儿不会马上就显出那效应，也可能会到再下一代或下下代。那然后没有修复的部分的话，或没有修好，可能会造成什么？就所谓的癌细胞癌变。那有的话就是说，可能就是说你修不好，那这部分的话，可能就是导致你细胞功能失常，甚至就是说细胞会坏死、会衰减。这从那个细胞的一个微观的一个角度去看。那当然了，重点是说，其实修不好反而是件好事，修不好了不起细胞就死了。最怕是说修个半吊子，修个半吊子的话，麻烦是什么？癌症是修个半吊子的结果，遗传修个半吊子的结果。我们看染色体来讲的话，它这个要形成一个 ring。我们 A 是正常一个染色体，那不幸的，不管是辐射也好或什么东西，它可能就把它弄断。弄断的结果，理想中是应该这个想办法能够接回去，就它偏偏这两个大概觉得，这两个两相好就直接起来了，这个就形成另外一个圈圈了。所以你想，原来的基因是这样，现在变成这样子，你想，这还能够正常功能吗？那这样会变成什么？通常遇到这种情况，这些东西大概这个细胞大概就已经挂掉了。那如果说是刚才是形成一个圈的，那现在是两条的话，它可能是断掉。那这个的话就变成两个自己接成两个，一长一短。原来是两个一样长的，现在变成一长一短，这个就是结成。像这个的话是说，它一断掉，结果是桥太久乱点鸳鸯谱，那点出什么鬼东西就不知道了。那我们看一看，我们一直在讲这个突变。从科学上来讲，遇到这种情形，十之八九，大概这个细胞就活不下去。那更不要说它会变什么。可是我们的这个媒体，应该不能讲媒体，应该讲我们的娱乐界或我们的这个有很大的一个想象力。那这个想象是什么？我叫做大好大坏的一个扭曲。那这边开始，我要考各位，看看各位电影看的够不够多。很多时候，这个 radiation， 要么大好，它变成超级英雄；要么大坏，它变成一个大坏蛋，或者是说一个怪物。有没有人知道这是谁？不会说不认识吧？它跟辐射有什么关系？有没有人看过最新的那一部电影，叫做《Man of Steel》？台湾不晓得翻成什么，钢铁人还是什么？它里面是怎么说的？不会说不看电影吧？在《Man of Steel》里面的话，他说他是那个 Krypton， 就是那个做阴气体有一个叫 Krypton， 那他说他们那个星球就是 Krypton 来，
那个星球的它们的演化出来的一个这个生物体的细胞啊，它有一种特殊功能。它这个特殊功能啊，能够吸收这个辐射，特别是哪一类辐射？黄色的辐射。那这个黄色的辐射是哪一个星球？就是我们太阳系的太阳。所以它在地球上的话，它可以就像我们电池没有电了，它可以 recharge， 它可以充电。所以它在地球长了之后，它只要晒太阳，它全身精力就来了，它所有的超能力就来了。那当然那些坏蛋的话，他后来跟他打，被他打输了。他是说，因为那些坏蛋他们身体肌的那个细胞啊，他们吸收的波长不是主要不是黄色的，而是吸收红色的，所以黄色的比红色的还要强。事实上也没错了，这个黄色的这个波长比那个红色的来得短，所以它每一个光子的能量是比那个红色的光子能量是强。很多你不要看这些写这个科幻小说，他们都有一些根据啊。那个蜘蛛人，他们跟辐射什么关系？记不记得那个？他那时候去参观那个博物馆的时候，他被什么咬了一口？那个啊，带有辐射的一只蜘蛛，所以把它整个基因变，所以它超能力就来了。有没有人知道这几个是谁？有没有人知道他这几个超能力是怎么来的？他们去就是说去出一次太空任务，在那一次太空任务的话，就发生了一个大爆炸，就是说一个电影也讲，就反正就发生一个大爆炸。那大爆炸的话，产生不得了的这个巨量的这个宇宙线 cosmic ray。那其实 cosmic ray 没有错，能量很高，最高可以达到10的24次方的这个电子伏特。那我们一般的可见光的光子大概是1，那一般那个你说 X 光的话，大概就是几千到几万左右的电子伏特。你看几万的话，也不过说10的4次方而已。可是宇宙射线它的光子的能量可以高达10的20次方。所以当然了，因为是辐射特别强，所以它们能力也特别强，所以才有这个神奇4超人。下面这个，我不知道你们还没看过忍者龟啊？知道忍者龟怎么来的？听说啊，他们就是因为长期受到这个放射性废料的照射，所以4只乌龟就长大。